感觉有点辣辣的了，爽了跟个肉干。今天吃这么多辣条，辣条自由啦！一个是这个冰糖葫芦跟这个什么南京烤鸭。啤酒烤鸭，他们两个是一家的，长得好神奇啊！吃不了那种很辣的辣条，而且它外面脆脆的，里面很蓬松，它入口是有点那种软脆软脆的。虽然它的口感你现在吃塑料，但是一口一个真的停不下来。然后试试这个啤酒烤鸭，第一次见到长成这样子的辣条，感觉跟那个冰糖葫芦差不多，像在撸串。这个好脆，这比那个冰糖葫芦的辣一点点。然后是这个绿爽，之前没吃过，有人说它是童年回忆，它们是有香葱味还有什么其他味道吗？感觉有点辣辣的，有点脆但又不完全脆的那种。看，像在撕咬那种很厚的纸。好干啊！这个不辣，这个也是甜的，有那种很辣的辣条让我爽一下呀。但是它确实很好吃，又干又脆的，而且它……然后是小花头，这个才是我的童年回忆。来了来了，熟悉的味道它来了。这个口感软软的，油滋油滋，而且很香。终于吃到一款稍微带点辣的辣条了。这个也是我们小时候门口5毛钱一包的，而且吃这个必须得是一袋一口闷。第一口下去，嘎嘣脆。